去年终于结束了。你喝的这个是什么？我怎么从未见过。这个是小姐姐们都超爱的花果精乳哦，你们要尝尝吗？好呀。满口都是淡淡的樱花香，每一口都能喝到白桃果粒，好轻松的感觉啊。轻松一下，喝花果轻乳，你也来尝尝吧。来尝尝秘制的花果轻乳，或许能解除你们的烦恼。花果轻乳，低脂的，乳酸菌发酵，满满都是淡淡的樱花香，还有超多白桃果粒，好轻松的感觉呀！有花香，有果粒，快来和我一起喝超好喝的花果轻乳吧！还有玫瑰草莓味，来青春福利社，更多福利等你领取。明天上舞台，怎样才能闪耀全场呢？跟我来吧。